七月一号，河南郑州部分区域恢复正常生产生活秩序。据郑州官方通告显示，全域内除防外溢临时管控区、风险小区和风险单元外，恢复正常生产生活秩序，实施常态化疫情防控措施。我们那个终于解封了，现在我是在北三环上，现在我们随处一看到是吧，外面有很多人在散步或者是在坐下来聊天，地上的话随处可见的是散落的梧桐叶，大家都很不容易啊，加油！希望郑州越来越好，一切都能恢复正常，我们早日能够出入小区，能够正常的上班。记者在实地探访解封区域了解到，居民外出需要自觉遵守疫情防控要求，戴口罩、扫码，出行时查验24小时内核酸检测阴性证明，不得前往涉疫区域。许多市民在外出时会进行购物、散步，回来时社区志愿者会对采购物品进行消杀。挺高兴啊，因为明天他生日，今天特地拍个照，就想去看看这个美丽的大郑州，想去看一下以前热闹的街道。目前，郑州市的一些奶茶店、餐饮店开门营业，市民可以消费打包带走。不少市民解封出来后，第一件事儿就是购买好吃的、好喝的，满足自己的味蕾。据了解，郑州市的其他商铺，比如生活超市、理发店、药店等，将有序恢复经营，并严格疫情防控管理。其他场所及经营活动，后续根据疫情变化形势进行动态调整。